弟兄姊妹主内平安，我是李家卓传道。今日的经文是约书亚记八章十八至到三十五节，继续艾城之战的结束和总结的部分。如果说进入迦南地的首战耶利哥城事件，焦点是在耶和华神，即是作者强调和以色列立约的耶和华神的圣洁、奇妙和无比强大，以色列群体只要谨守和跟随。去到第二关艾城之战的焦点，即是落在第二代的领袖约书亚身上。作为接续摩西的约书亚，必须好像摩西一样勇敢跟随耶和华神的指示，去带领以色列群体展开圣战，对抗以色列群体内部和外部的敌人，以保持整个群体的圣洁，即是七章的亚干事件和八章的再战艾城。要更加清楚圣洁在以色列群体的重要性，就要回顾申命记七章一至八节耶和华对进入迦南的以色列群体的神谕，当中提到耶和华你神领你进入要得为业之地，从你面前赶出许多国民，耶和华你神将他们交给你击杀，那时你要把他们灭绝正尽，不可与他们立约，也不可连率他们，不可与他们结亲，因为他必使你儿子转离不跟从主，去侍奉别神，以致耶和华的怒气向你们发作，就速速地将你们灭绝，因为你归耶和华你神为圣洁的民，只因耶和华爱你们，又因要守他向你们列祖所起的誓，就用大能的手领你们出来，从为奴之家救赎你们脱离埃及王法老的手。留意经文当中提到，以色列民已经被圣洁的耶和华神立约归为自己的圣民，指出迦南七族必会令他们的子孙离开上主，所以必须要灭绝正尽，否则背叛的以色列民必被上主灭绝。不过无论申命记七章一节的神谕，即是从你面前赶出许多国民，定是约书亚记的描述，在当中只有耶利哥城、艾城和夏所是整个城连居民被灭绝正尽的。以色列人往往都是将居民赶出，从而进驻城市居住的。因为这样，不少圣经学者留意到圣经作者运用灭绝正尽这个字的时候，除了是字面战争上的毁灭之外，是不是有更深层的寓意呢？高明谦牧师基于申命记上文六章四至五节的示码，即是大家很熟悉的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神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神。高牧师尝试从寓意去诠释七章一至八节这段神谕，当中灭绝正尽必须是同另外一种观念一并考虑的。这个字和神圣的领域有关，代表所灭绝之物本身是属于神的，因为神的领域代表圣洁，也就是说当灭之物一方面是神圣领域的相反和对应，而另一方面亦都是说明如果以色列民要完全成为圣洁，就要对应这样完全灭绝当灭之物。成为圣洁和灭绝正尽既是对应词，亦都是同义词。灭绝正尽这个字常常运用在献祭的场合当中，好像以赛亚书三十四章二节和申命记十三章十六至十八节，亦都用在被归为圣的人或者物身上，就好像利未记二十七章二十八节所讲的。简单来讲，就是当灭的人或者物已经被归纳入
神圣的主权，不是人的领域所主控又或者是毁灭的。这个也都正正讲明什么为之圣战，它代表是神的战争，人只能做的是配合神的工作，信服神的命令，也都代表这个战争必须是在神圣的领域去处理，而不是人的主控来处理的。这种寓意的进路指出，生命记作者是要求以色列民尽心地宣认耶和华是唯一，他们只能够和耶和华发生爱的互动和关系。因此重点是放在以色列民的心是不是尽心爱耶和华唯一神。所以重点不是要灭绝迦南七族，而是要灭绝以色列人内心一切的偶像。因为这样，艾城首战的失败不是在于艾城的兵力是不是强大，而是在于以色列人在当灭的物上犯了罪，即是亚干因为收藏了应该献给上主的当灭之物，而令他整个家庭成为当灭之物这样献给上主。而对艾城再战的成功，是在于作为领袖的约书亚，无论对内部干犯当灭之物的亚干整个家族，定是对外部的艾城，他都遵从上主的吩咐，将应该献给上主的他都完全献上。经文七章十五节那里讲，被取的人有当灭的物在他那里，他和他所有的必被火焚烧。对应的二十五节提到，于是以色列众人用石头打死他，将石头砸在其上，又用火焚烧他所有的。去到八章二节，你怎样待耶利哥和耶利哥的王，也当照样待艾城和艾城的王。而八章二十八节对应的经文，约书亚将艾城焚烧，使城永为高堆荒场，直到今日。这里亦都反映在七章十至到二十六节同埋八章一至到二十九节结构同埋内容嘅相似性上面。例如大家嘅起手都系以耶和华都吩咐约书亚起来，而结局都系敌人喺尸体上堆了一大堆石头，直传到今日。去到八章三十至到三十五节，约书亚喺以巴路山上面筑坛献祭，抄写同埋宣读律法，唔单止对应住艾城事件当中以色列人所面对嘅失败同埋胜利，回响住申命记二十七至到二十八章当日摩西吩咐以色列人喺以巴路山同埋基利心山宣告咒诅同埋祝福，亦都同出埃及记二十四章三至到八节嘅描述相似。作者似乎要指出摩西在西奈山所做的，现在在约书亚的领导之下在以巴路山上面重演。上主对以色列的咒诅和祝福完全应验在艾城的两次战争上面。以色列是从敌人面前逃跑啊，还是敌人从以色列面前逃跑呢？这些完全取决于领袖和群体是不是从心底灭绝当灭之物，宣认耶和华为圣为一。最后摩西所吩咐的一切话，约书亚在以色列全会众和妇女孩子并他们中间寄居的外人面前，没有一句不宣读的。结尾三十五节对苦孺和寄居的强调，再一次提醒以色列民，血缘、种族并不是用来界定耶和华子民的准则，而是在于他们是不是心口如一地遵行宣认耶和华是他们的上帝。什么是当灭之物？我们的成长、兴趣、习惯、工作、日常生活、群体活动等等，当中会不会有意无意收藏，
隐藏积聚了不少当灭之物呢？唯有紧靠上主在圣灵的光照和引导之下，我们才能够发现他们，并且有勇气能力将他们灭绝净尽。这个是我们整个群体一生要前行的学习和功课，也都是我们一生的挑战和警醒。求主怜悯帮助我们，同心祈祷啊！在黑暗中呼召我们，在死亡当中拯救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感谢你的大爱和心恩，使我们得以成为归属于你的圣洁子民。求主顾念我们整个教会群体，在这个扭曲动荡的世代时刻警醒，靠住圣灵的光照和引领，彼此劝勉提醒，悔改更新，除灭我们个人群体当中当灭之物，好使我们不单止不被灭绝，反而能够成为那些要被灭绝的人的祝福和帮助。求主垂听我们的祷告，乃奉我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祈求，阿们。